现在知道我以前是干什么的了吧？嗯，没有想到我这么有名吧？不错嘛，才知道过来关心姐姐，看来平时没白疼你。不过现在没事了，放心吧。 怎么会没事呢？我看着都觉得挺可怕的。是有一点，不过真的没事了。你是不是要走了？我本来想要回上海陪我爸妈的，票都买好了，结果大卖了。 那你要是前两天就走了的话，是不是就不回来了？也许吧，我也不知道。不过民宿我还是会照样投资的。你想去哪儿？不知道啊。 就像我也没有想过我会在云南待这么久一样，你还记得吧？我刚来云南的那一天，记得。那个时候是我人生最低潮的时候，我不知道自己应该要去哪儿，我就一个人跑出来自驾，我想着。 你稍等一下。嗯。你上车吧，把棚关上。啊，好。可以了。一、二、三，给油。 继续吧，一二三，给油！谢谢你啊，真的太谢谢你了。啊，没事没事。不好意思，弄你一身都是土。啊，没事，我这回去换身衣服就行。你擦一下吧。来，给。啊，谢谢。 谢谢啊，真的不好意思啊。没事没事。行，我回去了，拜拜。哎，小哥，我想问一下这边有餐厅吗？前面村里就有。要不你带我去吧，我想请你吃个饭。我带你去，但是我吃饭就不用了。啊，夏夏。阿姐。怎么了这是？他车掉坑里，我帮他推来。啊，你好。你好。 那个阿姐，今晚要吃饭，你带她去格桑花吧。哦，行，那你把这个骑回家，头盔给我。是啊。拜拜。哎，小哥再见。哎，谢谢啊。没事。你到这儿来环海旅行啊？嗯，对。
怎么到这儿来了？导航导错了？我没有导航，我就想着哪里有路往哪开，开到哪儿算哪儿。怎么样，我们这儿挺漂亮的吧？嗯，是挺舒服的，人也少，很漂亮。跟我走吧。嗯。人生真的好奇妙。如果我的车轮没有陷在坑里，我就不会遇到你跟小春，也就不会留在这儿，也就不会遇到这么多的好朋友。那就别走了呗，起码别就这么走了。别就这么走。我阿妈说过，不要饿着肚子走，不要委屈着走，不要哭着走。这样走的人不好受，没把人留住的人也不好受。你要走的话，你就等开心了再走呗。好，屋檐的水滴悄悄的阴雨潜入了眼睛。如果要走就开心的走。行，那就这么说定了，不走了。喝杯咖啡再走啊？不喝了。谢谢小夏，你帮了我的忙，我说请你吃饭，你说不用了。你过来安慰我半天，我说请你喝杯咖啡，你也说不用了。你这个人就这么不求回报啊？你好起来就行。这样就行了。对，这样就行了。迷失的脚步也慢慢被抚平，四季的光影，我看见划破长夜的流星，风吹起。